2004年的时候，他就决定一定要中奖。他说他把中乐透的这个目标当作是一个全职工作在做，每天8小时的时间都是去。Hello， 我是 BB， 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用吸引力法则中乐透的真实案例哦。我之前有个影片就是用吸引力法则中乐透的故事，大家还蛮喜欢的，所以今天就做第2集。这是一个叫做 Cynthia Stafford 的女性，她是在美国加州。那她在2007年的时候中了$112,000,000的乐透，换算台币大概是33.6亿台币左右。哇哦！那 Cynthia 她是在2007年母亲节那一天中乐透的，这个是宇宙给她的母亲节礼物。那听了你就知道为什么是母亲节礼物了。Cynthia 非常大方，她很乐意跟大家分享她的故事，所以她在网络上有很多采访的影片。那我把她影片看一看之后呢，就做了一个整理。我会讲一下她的故事背景，她是怎么中乐透的，她这笔钱的用途，她的现况，还有她给大家的建议。Cynthia 她说其实她从小就对于潜意识非常有兴趣，她知道说的话都会成真，所以平常她讲话呢，都一定会讲好话。他会非常注意自己的用字遣词。然后在1999年的时候，他的哥哥不幸的车祸上身了。那他哥哥是被一个未成年乱开车的小孩撞死的。他哥哥去世之后，留下了5个年幼的小孩子。那5个小孩子就没有人养社会局就会来把那些小孩子带去一些寄宿家庭，就是有点像孤儿院，又有点像寄宿家庭的这种机构。可是 Cynthia 不希望他们是变成孤儿，所以 Cynthia 就决定要把这些孩子全部抚养，变成自己的孩子。所以他那时候就必须经过很多政府的一层层关卡，才有办法得到那些小孩子的抚养权。但是抚养小孩子其实也是很花钱的，那时候小孩子都还很小，而且有5个孩子。他平常会接受一些政府的补助，但是还是蛮不够的这样。那他看了一本书叫做《潜意识的力量》，这本书里面讲很多关于潜意识的东西，其实就是有点像吸引力法则的东西。那他看了之后呢，就非常有兴趣，他就花了很多时间研究潜意识。他也知道潜意识可以帮助你显化你要的梦想。他说他原本也是会买乐透，但是买好玩，可是不会想说真的会得奖这样子。到了2004年的时候，他就决定要很认真看待乐透这件事情了，不能够再以随便玩玩的心态去买乐透了。他决定一定要中奖。那他怎么做呢？那你知道在吸引力法则界，我们就是非常强调这个感恩的力量、正能量的力量。所以他在2004年，他就开始认真的让自己的想法变得很正面。他每天早上都会讲肯定句，今天就是美好的一天，我很棒我很有钱。常常都会讲肯定句来鼓励自己。他不会去看一些很负面能量的电视节目，也不会去看新闻，因为新闻就蛮多负面能量在里面的。他说话也会非常小心。他说潜意识你是不能跟他开玩笑的，就是说你不能开玩笑说我是个穷人我是个笨蛋，不行，因为你一旦说了这种话，就会变成那样子。潜意识是经不起开玩笑的，所以呢，他绝对不会讲这些不好的话，一定会讲好话就对了。再来呢，他平常都会听一些很开心的歌，尤其是这一首 Happy。 他常常会唱这首歌听这首歌，要让自己保持在真的很开心的状态。所以从2004年到2005年那一整年的时间，他就是在做这个正面的思考的训练。到了2005年呢，他就决定一个金额了，$112,000,000，他就觉得这个数字还不错，这样子就选了这个数字。他就写下他要的这个金额，正式向宇宙下订单。他说当你写下愿望的时候，他就会有一股力量出来，用打字的也比较没有力量，就一定要用纸笔亲笔把那个愿望写下来。他说他把中乐透的这个目标当作是一个全职工作在做，也就是说每天8小时的时间都是去想一些正面的事情， focus 在这个目标上面。他说他每天早上跟晚上睡觉前都会想象自己穿着一件绿色的衣服，拿着一张写着$112,000,000的支票，然后领奖，那开心的画面，在想象里面他是可以看得到自己的。
就是有点像是用第三人称来看自己得奖的那个感觉，感受那个得奖的开心感。每天早上跟晚上都会想象这个画面，而且会想到睡着为止。这个画面也是后来他得奖真正的那个画面，就是一模一样。他穿着一件绿色的衣服，拿着112 million 的支票，很开心的领奖的画面，一模一样。再来最重要的就是他说要相信，就一定要相信自己会中奖。那所以他准备中奖这件事情其实横跨了3年的时间，前面就是让自己变成一个正能量体质，后面就是更专心的在这个中奖的金额上面。一直到了2007年啊，那时候发生一件事情，就是那个社工人员来看一下他们小孩子的状况，可是那个社工人员对他好像有点不满，就是看他不顺眼吧，还是有点羡慕他拿到一些社会补助金，所以那个社工人员就说孩子不能给他抚养了，要把孩子接回去其他的寄宿家庭，不给他养了。就真的孩子就被抢走了，然后他非常难过，他就要去找那个很棒的律师来帮他把那孩子拿回来。可是他去打听了一下律师的价钱，好的律师都要好几万美金，可能在那一段时间他就更认真的做这个想象力的练习。那时候买乐透啊，不是那种会失心疯的每一次都要买很多的那一种，不是，他是只有等到金额累积到1亿1200万左右的时候才会去买。那有一次呢，就累积到了那个金额，他买了一张彩券，可是没有中。他说这个就是宇宙给你的考验。他说宇宙真的会考验一下你的信念哦。一般人就会想说，我都已经努力这么久了，竟然没中，然后就超生气，然后放弃这件事情嘛。可是他没有放弃，他就告诉自己说，这次没中没关系，下一次就是我了，我一定会中奖。那个信念就是非常非常坚强的信念，不管怎么样都不会被动摇的信念。所以又过了一阵子啊，金额又累积到了1亿1200万左右。那时候刚好就是母亲节的时候，他就买了一张彩券，他知道那个就是他的了。然后母亲节当天呢，他就跟他爸爸一起吃饭，他的心情非常非常的平静，也不会害怕，也不会担心什么，就是完全知道了这样子。所以电视新闻在报道说，中奖者是在加州的那个城市的时候，他知道就是他了。后来他领奖的画面，他就是穿的那件绿色的衣服，拿着那个1亿1200万的支票，跟他想象的画面是一模一样的画面。他中奖之后呢，就真的有能力可以请一个很好的律师，最后就帮他把孩子的抚养权都拿回来了，所以他就很开心的继续养他的5个孩子。他后来呢，还是有在做自己原本的工作，而且他一直都很妥善运用他的钱。最近这几年，他还是会到处去做一些慈善活动，偶尔也会去非洲探访一下，平常也会帮助一些人显化他们的梦想。然后好像最近也有在写书这样子。那他要给大家一些建议，首先就是不要有竞争的心态。他说因为很多人在买乐透的时候呢，会有一种竞争的心态，因为会觉得几率很小嘛。但是他说如果你要中奖，你就不行有竞争的心态，你一定要放掉这个东西。而且你要想，宇宙绝对有办法可以满足每一个人的愿望，所以要忘掉竞争这件事情。还有很多的访谈影片，连结都放在下方，可以去看看哦。那我之前的影片呢，也是一个叫做 Cynthia 的女性，她中了320万美金的乐透，影片在这里，没看过的可以看一下哦。那我的频道里面还有很多吸引力法则成功故事，可以看一下，然后订阅哦。那希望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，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